俄罗斯的综合国力很强，但在国际外交上却是一个非常孤独的大国，盟友不多，敌人却不少。不过俄罗斯的盟友和敌人是可以清晰地分成两波。简单解析一下，首先是俄罗斯盟友，他们是欧亚经济联盟成员国，再加上叙利亚。俄罗斯的盟友主要体现在一个国际组织，也就是欧亚经济联盟，这是由俄罗斯在2015年主导建立起来的一个经济组织。虽然挂着欧洲和亚洲两大洲的名义，但欧亚经济联盟的成员国非常少，总的只有五个，他们分别是俄罗斯、哈萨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白俄罗斯、亚美尼亚等国。可以说欧亚经济联盟中的四个成员国都是俄罗斯的盟友，但盟友之中关系也是有近有远的。和俄罗斯最亲近的盟友当属白俄罗斯了，白俄罗斯在经济上基本完全依靠俄罗斯的资源供应和援助。但近两年俄罗斯对白俄罗斯有一些不好的想法，名义上想要和白俄罗斯合并，但实际就是想吞并白俄罗斯。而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也因此对俄罗斯态度就出现经常性的波动，时近时远，还经常公开批评俄罗斯的政策。在中东地区，叙利亚是俄罗斯唯一一个盟友。可以说目前的叙利亚政府完全依靠俄罗斯的出兵帮助才恢复了全国大部分地盘，因此会铁定跟着俄罗斯走下去。当然俄罗斯为叙利亚政府恢复地盘可谓是出人出钱还出力，俄罗斯付出了巨大代价，开始是与恐怖分子 ISIS 反对派武装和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势力周旋，如今恐怖分子和反对派武装基本上都打灭了，美国大部分势力也撤出叙利亚，不过又来一个难缠的对手土耳其，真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而叙利亚的阿萨德政权是西方国家的公敌，在中东也被土耳其和沙特等国家仇视，没有俄罗斯强力帮助早倒台了，所以只能铁定地跟着俄罗斯走，因为别无选择。接下来谈谈俄罗斯敌人，也就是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国家以及曾经的苏联加盟国。要细数俄罗斯的敌人那就太多了，最大的敌人当然是美国，美国一直对俄罗斯进行经济制裁和军事围堵，而且美国还带领整个北约国家共同针对俄罗斯，当然这其中主要角色是欧盟成员国。另外前苏联多个加盟共和国都成为了俄罗斯的重要敌人，这其中就有拉脱维亚、爱沙尼亚和立陶宛这波罗的海三国，乌克兰和格鲁吉亚，这些国家基本上是俄罗斯为世仇，仇恨基本上很难化解，这些仇恨都来自于历史的欠账，这些国家都是当年被沙俄统治奴役的国家，又被苏联残酷镇压过，可以说是血债累累，矛盾基本上是无法调和。用丘吉尔的一句话来结束我们今天的话题，世界上没有永恒的敌人，也没有永恒的朋友，只有永恒的利益。然而事实上，和俄罗斯有共同利益的盟友国家真的不多，这是因为历来的俄罗斯太贪婪了，和他结盟的国家基本上下场都不太好。